一个人在高级西餐厅不看价格，把想吃的都点一遍，要花多少钱？黏糊糊奶油面、大牛排、圈到爽，太快乐了。Hello， 好多小宝都想知道我不吃自助的话，敞开肚皮炫一顿要花多少钱？今天带你们揭秘一下。我今天都没看价格，把你们想看的碳水、牛排、小吃呀什么的全都点了一遍。哇，这大牛排烤的也太漂亮了吧！我要的是5分熟的，真的巨嫩，我那个叉子轻轻一插就穿透了。赶紧淋上汁儿，大吃一口。一口吃进去这么大一块牛排，本来我都已经做好了肯定嚼不烂的打算了，但是没想到我轻轻嚼几下就咽下去了，怎么这么嫩呢？真的可以评为我人生中吃过最嫩的牛排，而且牛肉味超级浓郁，在嘴里轻轻一咬就会迸发出牛肉的那种汁水，还有一股奶香味呢，越嚼越香。哇，好漂亮哦！我发现这种西餐厅的菜品的名字都特别写实，它就叫做手撕鸡肉瀑布三明治配煎蛋，就是你肉眼可见的，看瀑布看见了吧，煎蛋看见了吧，光看你们就能看出来多好吃吧，轻轻一咬那个溏心蛋液就流出来了，超级嫩滑，配上酥脆的烤面包片，还有芝士香和浓浓的蘑菇香，简直太绝了，这全是我喜欢的搭配呀。不能光吃烤牛牛，咱得雨露均沾，再来尝尝烤猪猪。看这一块有肥有瘦的，直接脱骨了，我的妈！这个是烤的猪肋排，它烤完之后都把那个油脂烤出去了，一点都不腻，而且焦香焦香的，里面还特别嫩，上面也不知道是加了什么酱，吃起来甜甜的，真的巨香。这一块长得更好看了。这骨头都是一拿就下来的。旁边桌有2个小朋友，还有他妈妈，全程一直都看着我吃。他们本来都已经吃完了，然后可能是看我吃太香了吧，他们又加了一份牛排。这块还有脆骨呢。桌子都放不下了，赶紧再拼上一个。有没有小宝感觉这个东西似曾相识呀？这不就是我总在早餐自助吃的班尼迪克蛋吗？只不过这个是豪华版哟。我说实话，我感觉任何东西有了溏心蛋的加持，就根本不可能不好吃，更何况还是加了超级浓郁的黑松露蘑菇肉酱，你们能看出来这个肉的含量有多多吧？哇哦，看看这个牛排真的老厚实了，是不是？中间超级嫩，它这个皮还是脆的，居然。而且肉汁也超级丰富，轻轻一切就滋滋冒油。今天可真是把牛排吃过瘾了，大口吃肉也太满足了。奶油意面馋这一口好久了，有日子没吃了。再把剩的牛排通通倒进去，做一份豪华版牛排奶油意面。真的毫不夸张的说，这一碗简直就是惊为天面呀！它那个酱汁是那种比较浓稠的，黏黏糊糊的，奶油味超级浓郁，还加了超多的蘑菇和黑松露，太过瘾了。先嗦上一口奶香还黏糊糊的大面条子，再用一大块厚实多汁的牛排把嘴塞得满满的，简直就幸福到怀疑人生呀！吃到碗底全都是浓郁的酱汁儿，而且一整碗轻松吃完，一点都不腻。再来尝尝刚出锅的芝士炸鸡翅，怎么这么好吃啊？上面裹了好多芝士粉，它外面的面皮特别薄，是那种很健康的炸鸡翅，而且吃起来一点都不干巴，里面的汁水还可多了。就是它为什么只有1根骨头呀？渣渣我都不舍得翻过，太香了。饭后小甜品也来喽，又湿润又绵密，芝士味超级浓郁。奶油蘑菇汤，点了4碗呢。等等，没想到吧，我还有1碗面呢。这个一端上来就是一股浓浓的海鲜味儿，面条是那种黑黑的，应该是墨鱼面吧。好辣，好辣呀！其实这样吃它又没有那么辣，就是一吸它就很辣。吃辣的东西千万不要吸溜哦，小宝们。
它这个底下的酱汁儿特别浓稠，有一股螃蟹的味儿。这些小小的块块应该是蟹黄吧？居然还有绿色的饭，真是长见识了。这个一入口就是那种超级健康的味道，上面是新鲜的大虾仁儿，下面是浓稠的青豆泥，包裹着梗啾啾的大麦仁儿，吃起来口感可好了。一盘吃完感觉都没什么热量，一点都不油腻。这个边儿是脆脆的，好吃啊！你们能听出来这个荞麦皮有多脆吗？我这还是放了好半天才吃的，要是刚出锅的话，肯定更香了。感觉像一个大毯子。我发现了，他家的主食类都好喜欢加蘑菇和溏心蛋呀。上面还有这种肥肥的腊肉丁丁。提拉米苏居然是服务员小哥哥到我桌子边给我先做的呢。这个也可好吃了，冰冰凉凉的奶油特别丝滑。呜呼，还有一个饭后小甜甜，这个名字超级好听，叫阿芙加朵，你们吃过没？里面加了那种甜甜的培根果仁儿，还有冰淇淋球配上咖啡，好香啊！有点像更浓厚的雪顶咖啡，它那个咖啡会比雪顶咖啡的更苦一点。好好喝哟！还有什么吃的吗？还有一个这个，补充一下维生素吧，送你们一朵小花花。这个下面都是脆脆的麦片，上面是酸奶和水果，好吃。拜拜喽，今天吃的超级满足。